婆家对你不好，只有这两个原因。男人不够爱你，所以你的婆家才敢亏待你。当你不得不面临婆媳矛盾的时候，你的男人就站在一旁不知所措，看上去他是谁也没帮，但是他的沉默实际上就是站在了他母亲的那一边。一个真正爱你的男人是不会让你受委屈的，哪怕这个人是他的母亲。另一个原因呢，就是你的男人是个妈宝，如果你的婆婆太强势，根本不把你的老公当回事儿，那么你的婆婆怎么会把你当回事儿呢？